背是这样子，对啊。有那个毛帽这样套下来，这样再加一个那个耳朵那个有没有？去那个雪山爬山的时候。耳罩。对对对。77 3分不中，1防守板。88失误，77超。27 2分不中，8一个主攻，21板21进攻板，81 2分中。88 2分中，2B2，不客气。16失误，8超。8号超鞋。1 2分不中，88进攻板，88 2分中。哇，3重奏，我决定我要把我的声音关掉。哦，好。棒哦。27 2分中。速比速。华丽的转身，居然不直接投。8 2分不中，77防守板。27 3分不中，1号防守板。8助攻，88号2分钟。你干嘛要帮他走？1号主攻，1号篮板，8 2分不中，81有一个主攻，然后21有一个主攻，27有一个防守板，77 2分不中，7 2分不中，8号防守板，把嘴巴打结了吧？休息3秒，1、2、3，好了，开始恢复了。83分不中，27防守板，27失误，26超，26号超球，88 2分中。可以，这里给我，你是0号对不对？高材生。21失误，26超。对，他的数字被他撑到像26助攻，1 2分中。暂停。4比8还麻呀？你是10啊？绝对不会是我队啊，是我队就奇怪了。是，相信你，绝对是你的队。因为我刚刚在拿学生证。现在那边8 8 1 16 26。前色没变。好，没变了。16 3分不够。
分不送，81防守板，有碰到，但21一个主攻，21 2分不送，1号防守板。4比数数，81 2分送，我想输这个。83分不送，16防守板，21助攻，27 2分送，8比14。黑的，没事，红边球。26 2分不送，81防守板。21失误1超，16助攻8 2分中，快攻球。3分不送，8防守板，8失误21超，21 2分不送，21进攻板，21 2分中。好，21犯规，换人，白色零上，21下，0号超。8 2分不中，对，是有个歪的。81 2分不中，0进攻板。这是什么？对，这样。这边16刚是16跟谁？16跟谁？那就是16失误喽。1助攻88 2分送。右边换人。27 3分不送，8防守板，26失误。换人，21上16下。
送81进攻板，81 2分不送，21防守板。10比18。21 15还是8分？第一节12-18，团慢10。好。